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节目，我是小袁。今天我们讲一位漂亮女模特和摄影师的故事。故事发生在美国的加州。作为美国备受瞩目的一个州，让加州出名的不仅仅是因为它有多富，还有它背后各种狗血的故事。例如之前小袁讲过的谷歌高管嫖娼后暴毙的事情。而今天我们的主人公则是位女模特，她的名字叫做琳达·索比克，她住在加州的洛杉矶。1995年11月16号，像往常一样，琳达又开始了忙碌的一天。当天早上，她告诉母亲，自己今天会去外地拍摄，如果顺利的话，今晚就能够回来。可直到当天傍晚，母亲都没有等到女儿的电话。起初母亲觉得那也许是女儿被工作耽误了，所以就没太在意。而晚上11点多时，那正当琳达母亲准备睡觉时，她突然想起今天女儿一直没有打电话回来。那于是她就拨打了女儿住所的电话。可女儿的室友表示，今天一整天都没有见到琳达，这让母亲觉得有点不安。因为按照母女平时两人的习惯，他们几乎每天都得煲个电话粥，那唯独今天是个例外。怀着不安与侥幸，琳达的母亲就这样度过了一个夜晚。次日早上，客厅电话虽然响了起来，可打电话的人却是女儿的男友。他同样是询问女儿的下落。那在问遍周围人都没有女儿的消息后，男友就带着琳达的母亲来到警局报案。那听到琳达母亲说失踪的人是她27岁的女儿时，那值班警员起初也没太在意，那毕竟这么大的人怎么可能会说丢就丢了呢？在将资料登记好后，警员就告诉琳达母亲，阿姨您别着急，那说不定你女儿只是一时忘记给你报平安了。可出乎意料的是，在接下来的几天时间里都没有琳达的任何消息。那母亲就觉得自己女儿肯定是出事了。为了找到琳达，她的亲朋好友印刷了很多传单，一边向路人询问是否有见过琳达，那一边在街头巷尾张贴寻人启事，上面写着只要能够提供有效线索，那就能获得2万美元的酬劳。那就这样，27岁女模特失踪的消息很快就在当地里传了开来，电视、报刊等媒体也进行了报道。那琳达失联7天后的11月22号，在几百条线索中，警方就发现有一条线索很特别。但有个道路施工员致电警方，他说自己无意间在一个垃圾桶里发现了一些艺术照，上面的女人就是这几天电视里报道的人。那起初警员没太在意，因为琳达作为著名的模特，垃圾桶里有她的艺术照那这并不奇怪，那说不定就是个普通的宣传海报。可当工人说自己是在高速公路旁发现时，那探员就觉得有点奇怪。那毕竟谁会那么无聊，把照片丢在高速公路外，而且还是在偏僻的国家森林附近。那次日天亮后，警方就开车来到目的地，把发现照片的垃圾桶给扒了个底朝天。结果就发现这里面不但有琳达的照片，还有琳达的拍摄计划。而在这堆垃圾中，一张雷克萨斯的租借合同就引起了探员的注意，它看起来很像是和照片被一起丢进垃圾桶的。那致电轿车公司后，探员就获悉，车辆的租客是一个摄影师，名字叫做查理斯·拉斯本。他把这个名字输入联邦犯罪系统一查，马上就弹出了很多记录，那其中就包括性侵犯的指控等等。顺着合同上的电话，探员致电了查理斯，询问他最近是否有见过琳达。那查理斯就承认自己的确有见过，那前几天自己就邀请了琳达为雷克萨斯新款轿车的广告试镜。那两人还相约在一家饭店的停车场相见。可交谈后，自己却发现琳达似乎不太适合这个角色，那于是两人就分开了。那之后的事情自己就不知道了。而另外一边，在查理斯说的那家饭店停车场，警方就找到了琳达的白色轿车。保安就说这几天一直没人来开走这部车。那对比商场顾客车辆的入场记录，探员就认为
琳达失踪前后见到的最后一个人就是查理斯。根据资料，查理斯出生于加州，中学时呢，机缘巧合之下爱上了摄影，并且前往俄亥俄州大学就读该专业。在便利店兼职期间，查理斯对一位女同事就表现出了极大的热情，那总是想邀请她探讨艺术照。那忍无可忍的女同事呢，就直接向警方报了警。那毕业之后，查理斯就开始为汽车企业拍摄产品广告。那靠着扎实的摄影功底，他开始在摄影界崭露头角。那很多企业推出新款轿车前都会联系他来帮忙拍照。那按理说，事业上的成功，那也意味着婚姻的成功。可是，在与周围人相处的过程中呢，那很多女同事就反映，查理斯这个人太热情了，总是喜欢开一些黄色笑话，甚至呢还直接邀请一些女同事到他家里一起探讨床上的艺术。那也正是因为查理斯的毫无顾忌，那所以呢后来就有2个女同事控告他性骚扰，但是呢后来都不了了之。那走访过程中，有人就告诉探员，查理斯这个人呢对金发女人似乎有一种天生的敌意，认为他们都是垃圾，还说他们的照片只值得被当作包装纸。那基于种种证据，探员就怀疑查理斯和琳达的失踪呢肯定有关，所以呢就安排手下潜伏在他的住所周围。那在监视查理斯的同时，局里的警员呢也一直和他保持着电话联系。那刚开始查理斯呢也没有露出什么破绽，只是有一次查理斯好像喝醉了酒，对警方的问询呢有点不在状态。可是就在警方准备守株待兔时，查理斯的住所突然传出了一声枪响。那几名探员呢就立马冲了进去，制服了醉醺醺的查理斯。那当时他的手上呢正拿着一把长枪。那原来就在当天，查理斯呢发了一份传真给自己的2个朋友，而在这份传真里面，查理斯就向朋友交代，是自己不小心撞死了琳达，但他不是故意的，他现在很后悔很害怕，似乎只有自杀才能解决事情。那收到传真后，朋友呢就立即赶到了查理斯的住所，他们很怕查理斯真的会做傻事。那到了查理斯住所门口后，那2个人还没来得及和他说上话，那喝醉酒的查理斯呢就突然朝门外开了一枪。那还好子弹打偏了，站在门口的朋友也只是受了一点皮外伤。可在搜查了查理斯的住所后，探员就被吓出了一身冷汗，因为这家伙就是个疯子。他的家里放着200多支枪，那型号呢堪比枪械店，短的、长的、粗的、细的。警方完全不敢想象，那作为一个摄影师，你要是家里放着200多个镜头，那我顶多只能说你是土豪。可关键你这家伙放的全是枪，那我只能说你是变态。当天下午，酒醒后的查理斯就带着警方来到了一个沙漠，可顺着查理斯提示的方向，警方呢一直没能找到埋尸点。那到了大半夜时，查理斯呢又开车带着警方上山，在国家森林公园里兜了好几圈，可是依然没能找到埋尸点。那毕竟黑灯瞎火的，根本就不好找。那兜了一大圈之后，警方就觉得查理斯好像是在耍他们。那所以一回到警局，那还没等他睡上一觉，探员就审问了他：小伙子，我告诉你，你最好乖乖交代，否则我不敢保证接下来你会遇到什么。那为了尽快找到琳达，那第2天警方就双管齐下，那一边派出上百人的地面队伍搜查马路两侧，那另外一边呢就让查理斯坐上直升机在上面找。可警员刚走进监狱，就看到了惊悚的一幕，因为查理斯居然割开自己的手腕试图自杀。那牢房墙壁上呢还用鲜血写了一句话：那只是一个意外，我没想故意伤害任何人。那所幸警员发现的及时，那不然查理斯这家伙真的是要去见耶稣了。那确定查理斯身体没有大碍之后，警方呢就带他上了直升机。那直到傍晚时，他们才找到了埋尸点。那由于找到尸体时已经是接近晚上，那所以到了第2天早上，警方才把琳达挖了出来。那虽然被埋了9天，但所幸这几天呢都没有下雨，那沙子呢也很好保存了尸体。
将死者搬回局里后，法医对琳达就进行了尸检，他却发现琳达体内呢含有酒精，那应该是案发前喝过酒。她的脚腕上呢还有一圈红紫色的印记，那明显是被人捆绑过。那虽然琳达身上没有发现精液，但是她的下体呢却遭到了严重的侵犯，就好像有人用异物捅过一样。那同时，琳达脖子上的伤痕表明她应该是被人掐死的，而凶手呢很可能就是摄影师查理斯。可是对于警方的推测，查理斯却给出了完全不一样的说辞。他说当天自己约了琳达出来拍照，那为了方便，琳达就坐上了自己的轿车，一起来到了郊外的湖床。那在拍摄的过程中，那琳达就非常享受被镜头聚焦的感觉，她摆的姿势那是一个比一个大胆。那拍了一会儿之后，两个人呢就回到车上休息，那期间呢还喝了一点小酒。那看着身材火辣、穿着性感的琳达，那自己呢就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那在半推半就之中，自己便和琳达进行了负距离接触。捣鼓一番后，两个人就躺在车上休息，继续喝了点小酒。那没过多久后，自己呢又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自己让琳达站在湖床中间，然后开车绕着它转，那以此扬起湖床的尘土，那营造出一种尘土飞扬的背景。那黄色飞纱、黑色轿车、火辣车模，这几个元素搭配那别提有多棒了。可就当查理斯沉醉不已时，他却因为没有及时转回方向盘，那导致轿车呢就直接撞到了琳达。那查理斯慌忙下车查看，他本来想对琳达实施抢救，他却发现她已经没有了呼吸。后来由于害怕事情败露，自己便将琳达匆匆埋到了山上，然后自己就开车回到了家中。那查理斯交代的情况是真的吗？那法医就检查了案发的雷克萨斯轿车，那在车辆前方和两侧，他们找不到相撞的痕迹，而在车内的座位上那虽然没有肉眼可见的血液，但是喷上卢米诺试剂之后，就立马出现了很多蓝色印记，那这就表明车内呢曾经发生过打斗。那随后的分析表明，这些血液呢是属于琳达。那很快，检方就以一级谋杀还有强奸罪向法庭起诉了查理斯。为了反驳检方的指控，查理斯呢就找到了自己当律师的哥哥，并且带他到了一个地方。4个月之后，查理斯的哥哥呢就寄给了警方5个胶卷，告诉他们这是能证明他弟弟清白的证据。收到胶卷后，警方就立即进行了冲洗。那起初4个胶卷呢还算正常，能正常洗出照片。那这些照片呢都是案发当天拍摄的，那照片中的琳达也似乎没有什么异常，只是不停换着姿势。可唯独冲洗到最后一个胶卷时，警方发现它受到了损坏。那胶卷呢被过度曝光，甚至还碰到了不明液体，那根本就没有办法正常冲洗照片。看着这个损坏的胶卷，冲洗照片的警员就发了句牢骚，那我怀疑这家伙是在向我们下套，想诬陷我们警方没有好好保存胶卷，以至于胶卷不小心被过度曝光。那这小子的心思很毒那不过幸运的是，警方在收到包裹之后呢，就立即进行了拍照取证，还完整的记录了整个冲洗过程，那不然真的是哑巴吃黄连，有苦难言。那虽然胶卷被过度曝光，但是通过残影还是能够看到有个女人呢在车座上摆着奇怪的姿势。那利用先进的技术，警方还是成功冲洗了部分照片。通过对比，警方就发现这个胶卷上的车辆根本就不是案发车辆。两辆车虽然都是雷克萨斯越野车，但是内饰呢明显就不一样，而且车上的女人也不是琳达。那好家伙，这骗人都敢骗到警察头上来了，那看我在法庭上怎么怼你。那结果到了开庭那天，还没等检方开口说话，查理斯的辩护律师呢就怼了过来。他说警方违反办案程序，此前审问查理斯时，不但没有告知他可以寻求律师帮忙，而且还以恐吓的方式审问他的当事人。那也就是说，警方在审问之后获得的所有证据全都无效，那包括法医的尸检报告，这些东西全都是废纸。那按照美国的司法体系，
那法庭之上呢，有2件事情是最为致命的。那其一呢，就是做假证，而另外一个呢，就是不按照程序办案。这2样东西啊，都是律师互相攻击的王牌。那查理斯的辩护律师这招呢，虽然很大胆，那杀伤力也很大，但是偏偏遇到了查理斯这个猪队友。因为法医报告证实，琳达在被迫发生关系时，她还活着，这是无可反驳的事实。那更重要的是，在当天乘坐直升飞机寻找埋尸点时，查理斯的另外一个律师啊，也在直升机上。那在寻求法律帮助这件事情上啊，查理斯呢一直都有充足的条件，所以说完全不存在警方违反办案程序的说法。那不但如此，当着陪审团的面，检方呢还反问查理斯，如果死者是自愿和你发生关系，那为什么你要把他的双脚绑起来呢？除了一级谋杀的指控，检方还打算补充强奸罪。可是琳达全身上下都找不到查理斯的精液，那又怎么证明他强奸了琳达呢？那警方一群人就坐在一起冥思苦想。那突然间，一位性侵专家就问了个问题：查理斯这人除了摄影，还喜欢其他什么东西呢？那办案的探员就回答说，他们在查理斯住所发现了很多枪。那这时专家才恍然大悟，查理斯插入琳达下体的异物，那很可能就是枪支。那鉴定查理斯当天自杀的那把枪之后，那警方啊还真的找到了证据，因为枪支后座上啊有琳达的体细胞。那不得不说，查理斯这家伙啊真的是丧心病狂。在种种证据面前，查理斯再次修改自己的口供。他说当天琳达拍照时故意色诱自己呢是一时把握不住才和他发生了关系。那毕竟大家都是成年人了，那所以呢这不能算是强奸，那顶多呢就是男女之事上的欲拒还迎。那这话一出，台下听众就议论纷纷，这查理斯那是比渣男还要渣。检方就向陪审团对比了琳达的其他照片，他告诉他们，案发当天琳达毫无笑容，心情呢非常不好，因为她遇到了查理斯这个变态。案发1年后的1996年11月，查理斯的强奸罪名和谋杀罪名成立，被判处终身监禁，不得假释。那其实像琳达这样的例子啊，其实并不是个例。那自从美国好莱坞走向世界后，那就一直有人假装自己是导演或者是星探，那看到街上哪个漂亮的妹子，他就会上前搭讪，他说你长得很漂亮，说你长得很有镜头感等等，还想邀请你去试镜，或者是说找个偏僻的地方详谈。那洛杉矶警方啊，可以说是几乎每一年都会接到这样的案子。那受害人呢，轻则被骗走一些钱财，那严重的话直接是死无全尸。那有些骗子呢，甚至连基本的行业常识都没有就出来骗人，但也有些人呢是真的有2把刷子。那就例如这起案件的查理斯，他之前呢就刚好和琳达有过一次合作，那这也是为什么琳达会直接答应他和他一起到外面拍摄。那试想，如果那位高速施工员没有在垃圾桶里看到琳达的写真照，那如果没有把她带回家，那或许啊警方得花很多时间才能破这个案子。那又或许琳达的死呢会永远成为一个悬案。我是小袁，我们下期再见。